奇骏是目前日产在国内销量最好的 SUV， 清爽的造型加上大空间、舒服的座椅以及低油耗，都让奇骏有着非常不错的口碑。近期关于新一代奇骏的消息特别的多，内饰谍照和路试车都频频的曝光。日前，新一代的奇骏的专利图也正式被披露，新一代的奇骏有了不小的改变。首先，外观方面，家族的V-Motion前脸尺寸变得更大，与已经曝光的新楼兰和逍客都比较相似，整体给人的感觉就是更运动、更年轻。新的奇骏使用了分体式的大灯组，这也是一个大的改变，而且车身的尺寸也会有进一步的增长。新一代奇骏的车尾的造型也发生了一些变化，不过由于专利图和路试车都不是很清楚，因此不能确定其具体的改变。新一代的奇骏内饰也进行了大改，双联式的全液晶屏幕此前就已经出现过，而且还使用了小小的电子挡杆。动力上，新车或仍将搭载 2.5 的发动机，但其动力参数会有小幅的上涨。也有消息称，天籁上的 2.0T 也会匹配给奇骏。总的来说，新一代的奇骏变化不小，而且更倾向于年轻和运动。至于说新一代的奇骏能否得到认可，还要等到实车亮相以后才能够确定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期见。